昨天我发了一条冰淇淋世界，大家问了好多问题，看样子这次你们是真想学呀。那我就解答一下问的最多的。一，配方灵感。这个冰淇淋粉的方子啊，是我根据买的那个冰淇淋粉，然后自己试了好多版，最终确定的。最后成果就是你们看到的，真的跟那个买的那个没啥差别。二，制作简单吗？其实很简单，就几个粉调在一起，加牛奶，加奶油，然后冷藏一小时，拿过来之后再加点炼乳，再把它打发，然后冻起来，就这么简单。三，玉米淀粉需要炒熟吗？需要炒熟一下，就用小火干炒到闻着没有生粉味，大概两分钟就可以了。玉米淀粉起到的是一个稳定性。四，没有蛋白粉怎么办？可以用乳清粉替换，也可以不放。蛋白粉起到的作用就是那个冰激凌吃到那种绵密的粘稠的，你们看我那个特写，最后成冰激凌糊的时候，它是那种很粘稠的那个。五，葡萄糖粉能不能替换？葡萄糖粉替换不了，为啥呢？它跟那个细砂糖不一样，细砂糖是增加甜度的，它尝一下，哇，瞬间融在嘴里，怎么老说不清这句话？葡萄糖粉它就是入口即化。六，海盐能不能用普通盐代替？可以，海盐它就是说味道会更加的鲜一点，然后普通盐就是纯咸，但是你做成冰激凌它差距不大。七，材料的牌子都行，奶粉就是全脂奶粉，买最便宜的，蛋白粉无所谓，什么牌子都行。八，配方的量能做几根？能够做几根，15根左右吧。九，能不能不放淡奶油？自助餐厅它免费让你吃的那些冰淇淋，它里面加的就是水，你如果喜欢吃那个口感的，你就把牛奶跟淡奶油全都替换成水，出来就是那个效果。十，配方的量能不能改？也可以，淡奶油的话你加150克还是200克，取决于你想吃的那个奶味的程度。牛奶的话你想水质感多一点的，你也可以把牛奶加到150。最终做好的冰淇淋粉，它们各有各的作用。如果不加葡萄糖粉和蛋白粉，出来的话就是，它就会邦邦硬，咬的比较费力。如果都加了，声音你看就柔和很多。不加的就，看到差别了吧？按我配方做的，即便刚从冰箱拿出来，你看，一咬就是很绵密。再看看省略版的，掰不动，正经版的。所以你要不要凑齐配方，取决于你想吃什么样的口感。十一，关于巧克力的脆皮，是用巧克力融化，要加椰子油去稀释的，要不然你的皮老厚了。你看稀释过的脆皮就很薄，它隔水融化完了之后，等它降温到30度再去裹，不然太热，你的冰激凌一进去就化掉了。十二，最后的碎碎念，如果直接混合牛奶，混合淡奶油，你冷藏完了之后打发不起来，那就是说你买的这个淡奶油它冷藏时间不够，淡奶油买了之后需要冷藏一夜它才能打得发。这个冰淇淋粉做好之后，你也可以先混合牛奶，完了之后淡奶油多加点炼乳，然后打到七分发，再跟冰淇淋糊混合也是可以的。希望你们都能做出自己的冰淇淋世界。我说这么多记得交作业啊。麦叔叔的菠萝香芋派也被我复刻出来了。哎呀，我跟你说，我好几年看见大牛在买那个麦当劳那什么菠萝派吃呢。不能吧？回来了。天天买，那还了得？不就是菠萝和香芋派吗？可它既然复刻，还得进行一番研究，尺寸、外壳、内馅，简单，先从内馅开始。咱自己做肯定选凤梨，因为它比菠萝甜。好甜啊！那做馅的话，需要切成小丁。多放点白糖，杀出水分，挤一个柠檬进去，防止变色氧化。大火煮开，转小火，炒到粘稠，有点晶莹剔透的时候啊，加薄淀粉水，瞬间就变成黏糊的酱啦。简单吧？尝一下味道，对不对？比原版还好吃了怎么办？对比看的话，它淀粉多，我菠萝多亮。那香芋口味也差不多的做法，今天也给它一并安排了，切成小丁，加糖加水煮开，再煮3分钟。薄淀粉水里啊，加一勺紫薯粉调色，颜色一样啊，芋头千万不能煮烂。紫淀粉水浇进去，再煮开，煮粘稠了，对比看看。妈呀，要不要这么像？两个内馅搞定，该皮了吧？它的皮啊，一定不是酥皮啊，因为它炸出来是这个样子，用烤箱烤的就更不对了，口感是酥不是脆就不对，所以我猜一定是面粉版，应该跟薄脆的原理差不多。揉好的面团，用工具给它轻松的变成面片，测量原版是12乘5，咱复刻主打一个严谨，那一搭派皮搞定。拿一张四周刷水，馅放中间留出四边，再拿一张盖上。
先轻轻捏住口，再用刀背用力压一下，压紧，再把不整齐的地方切掉，一个菠萝派皮就做好了。那相遇的也就是一样的啦，很快就搞定了两大盘，这比彩虹糖简单太多了。拿去冰箱冷冻就可以烧宽油了。如果我就这么直接放进去炸，那必然会得到一个不太像的原版的泡泡，可是破掉皮的。幸亏我没这么做，聪明的我又调了一个泡泡面浆，在冻硬的派上这么刷上一层，这样放到180度的油锅里，再听着这滋滋啦啦的声音，我就知道我做对了。果然我是有复刻天赋的，好多泡泡啊，这一下它能实现水果派自由了吧，就不会天天出去买着吃了吧。对比看的话，外表没啥差别吧，真像啊。掰开看的话更没区别，要说差别那就是我的菠萝更多，味道的话不是我吹，自己做的淀粉少果肉多更好吃。再看看香芋味的，哎呀，哪儿哪儿都一模一样，这个口感啊就是我的香芋味更浓，不那么甜。还剩点馅儿，还能给他做两杯喝的，菠萝酱挂个杯，放点珍珠和凤梨丁，冰块养乐多，再加点气泡水，最后小青青点缀，清清爽爽的搭配着派，简直完美。芋泥就可以跟西米牛奶搭一杯啦。现在看看他能不能吃出是我做的。你看出来哪个是我做的吗？嗯，有你做的，这谁看得起？照就完了，啊，绝配。哎妈，我们五一准备去哪玩呀？你想去哪玩啊？我想去长沙吃最正宗最臭的臭豆腐，去天津吃最豪华的煎饼果子，去武汉最豪华的地方吃三鲜豆皮儿，去河南吃一口下去全是红糖的红糖炸糕，去东北吃各式各样的烤冷面，哇，去广州吃有大哥排场的肠粉和猪脚面。这么多地方跑得过来吗？还不如在家边吃沙冰边看电影呢。你就不想让我出境吗？也行，不是想玩你随我定啊，是不是？那当然没问题。走吧，我带你好玩的地方。快跟我来！哎，过来一下。哎呀，放心吧，我做过攻略了。这不最近美团团购五一行动季吗？大玩家有五一限时特惠，30枚游戏币，美团团购价只要19.9元，又好玩又省钱啊，这么便宜？对呀，而且4月22日到5月4日，上美团搜索腊月，还有100万红包天天抢，领了红包团购啊更划算呢。啊，哥，多闻呀！温馨提示：吃雪可心少爷，难听啊！以前你来，今天你算是玩美了吧？哎呀，这才哪儿啊？我还要去天门山翼装飞行、高空跳伞、徒手攀岩，还有霸天虎坐山车呢！啊！哦，酷狗。炸！放下就不要动啊！这样才美美的。加点香薰，多睡一会儿。天到晚的想着出去吃，别以为铁锅炖了就不能在家做。外面的黑饼子的是玉米面，我可是用鲜玉米做，口感不知道要好吃多少倍。饼子面放一边醒吧，来搞配，来做个迷你版的铁锅炖，不同的烹饪方式，得选相对应的专属土豆，做到专属专吃才更好吃。豆角掰两半就行，大鹅是别想了，来只小鸡洗洗吧。我这迷你版这几块也就够了，焯个水捞出来就可以起锅烧油了。我家只有这么大的铁锅，葱姜蒜香料爆香，鸡肉翻炒，这个调味正不正宗不好说，但一定好吃。一块啤酒，一碗水，煮开放耐煮型的土豆，小火炖煮半小时，丢豆角，再焖半小时，贴饼子。别看我锅小，贴一圈就有铁锅炖那味儿了，再焖10分钟就可以揭盖馋隔壁了。瞅瞅这土豆炖了一个半小时也不会散，口感软软糯糯的，贼香。这下他不会出去吃了吧？老爸吃饭了。 OK。 哎妈，刚才小美阿姨叫你过去一下。等我，等我，让老